不能吃，不能吃。喵喵喵喵，放了，不能吃。喵喵喵，那个不能吃，哎呦，不能吃那个，是不是你捉的小鸟啊？啊，放开！在哪里找来的？啊，这不是老鼠，在哪里找来的？不能吃。哎。 师傅出去，没活点吧？回去，回去了。饭钱关键。是，哎，那不放哎。是确实可能。结果是吃到什么老鼠药什么的。你先等下它黄的时候再拿走。哎呦。多黄了一点点。现在就东那边这边。圈皱皱。这是它不黄。呀，再见，看它再见。别，搁这，搁哪儿等着？哎。喵，可能拿个东西别的来换。等会儿了，他拿个东西来换。喵，是我的。喵，我探它。我探它。快去！哎呀，这是个什么圈儿？这蒙到去。你要深点吧，别让它找着了。就怕它这个是呢，这个吃到什么药了？这个小鸟让它吃的不好。本来现在它在哺乳期，我们这小猫现在5个小猫崽儿，天天让它哺乳呢。好，现在，哎呀，这还是个画眉哈。它得不知道是逮的活的还是死的，现在赶紧给它弄上，盖上。用脚踩两下。行，好了。我不信，念念那就去。都给他，你都给他。这几天给他鱼都不吃。哎，不能搞他，不搞他，快走！吃吧。刚刚他吃的墨的就还红的小鸟。你在这吃吧，去看看你的小猫崽儿。妈妈，它给他看一下，他的猫崽儿天天要吃很多奶。哎呦，小奶猫哦，5只，有2只黑的，看看。哎呀，还是蓝色眼睛的。天天你妈妈给你补多少乳啊？现在天天馋的哟。赶紧给它盖上。